金雕妈妈叼着一只大老鼠回来了，小金雕赶紧上前咬住猎物，并炸起翅膀护着自己的食物。金雕妈妈则站在巢穴里，任由小金雕自己撕扯食物。那么小金雕自己能把食物吃掉吗？还请您耐心观看。我们知道金雕属大型猛禽，它的体长在76至102厘米，翼展可达2.3米，体重在2至6.5千克，雌雄同色。金雕的腿上全部披有羽毛，抓获猎物时，它的爪能够像利刃一样，同时刺进猎物的要害部位，撕裂皮肉，扯破血管，甚至扭断猎物的脖子。巨大的翅膀也是它的有力武器之一，有时一翅闪将过去，就可以将猎物击倒在地。对于老鼠更不在话下，繁殖期因地而异，每窝产卵2枚，第一枚卵产出后即开始孵卵，雌雄亲鸟轮流孵卵，孵化期45天，雏鸟晚成性，3个月以后开始长羽毛，一般只有1、2只能够存活。复出后，经青鸟共同抚育80天即可离巢。如果巢中食物不足时，先孵出的个体较大的雏鸟常常会攻击后孵出来的较小的雏鸟。如果缺食的时间不长，较小的幼鸟有避让能力，尚不至于产生严重的后果。如果青鸟长时间不能带回食物，同胞相残则不可避免，较大的雏鸟往往会将较小的雏鸟着急致死，青鸟也往往将死亡的雏鸟作为食物喂给身下的雏鸟。在这个巢穴里只有这么一只，而捕猎的猎物只是一只老鼠。从这个情况看来，食物不充足啊，我想这就是为什么巢穴里只有这一只小金雕了。而对于让小金雕自己撕扯食物，我想更主要的是想让它提前锻炼自己进食的能力。当小金雕无法自己进食时，作为母亲就责无旁贷。而这只小家伙似乎想在母亲面前极力表现自己的能力，它竟然要将老鼠整个吞下，结果却再次失败。金雕妈妈就过来帮忙，看来小金雕还不能自己独自进食啊。但是在母亲的帮助下，它不但能吃到食物，还能学会进食的一些技能。其实动物们都有自己的生存之道，它们也会积累生活经验，这都是为了更好的生存。你喜欢今天的视频吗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